人，不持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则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气来，三毒水泡悉吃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比耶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绝，顿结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气，劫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秘。彼来曾见未曾谋，今日分明悉剖析。水无念，水无声。若使无声无不生，唤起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工早晚成。放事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云着。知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者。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执者根源佛所应。斋月行之我不能，摩尼之人不是。如来藏语亲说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？一颗圆光色非色，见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见理看行见不然，水中坐月真莲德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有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冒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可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履盒，道则心肠无价珍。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应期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节六通心地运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者过一，水能向外夸精进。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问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顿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泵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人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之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缩，百兽闻之皆恼类。相向奔波失翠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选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扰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者成为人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之容日何忧喜？入深山自然惹，
晨云幽睡长松下，悠有静坐野增加。去局安居时潇洒，择吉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自相不施生天福，有日仰见色虚空。势力尽见凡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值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竭此如意之，自利利他专不绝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，何所为？佛性借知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淤。降龙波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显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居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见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体，影现中。一颗圆光非内外，豁达空，波因果。茫茫荡荡遭殃祸，去有着空并亦然。凡子必逆而投佛，舍妄心起真理。其舍之心诚巧为，邪人不了用修行。真诚认贼将为子，神法财昧功德。莫不由失心意识，是以禅门了却心。顿日无声之眷力，大丈夫秉备剑。般若风息金刚现，非但空吹外道心。早成落却天魔胆，正法雷击法鼓。不处云溪洒甘露，龙象触踏任无边。三圣五性皆醒悟，雪山肥腻更无杂。纯知体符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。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叶普现一切水。一切水液一叶色，诸佛法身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于地即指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七业。一切事迹非事迹，与我灵者何交涉？不可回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，无崖岸。不离当次常湛然。秘籍资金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这么得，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，无永色。有人问我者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澄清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。明明佛赐潮汐事，是第一迦叶所传灯。28代须天记。
法东流日持图，菩提达摩为出子。六代传于天下闻，佛人得道何穷事？真不立万本空，有五俱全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有日镜上痕。横阔尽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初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气盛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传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此令瓦瘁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惜怨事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三禅林无杂事，欲觅深沉狮子住。渐渐林间独自游，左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佛，3岁便能大笑佛。若是野干诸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言顿教误人情，有疑不解直须争。不是三增逞人我，修行恐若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欲曾讨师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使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皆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性邪知错觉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欲无愚痴亦小害，空前纸上生死者。子子为业汪师公，根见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须凡事在。积洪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争得丑。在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佛无畏说，身皆朦胧顽皮打。只知犯众赞菩萨，不见如来开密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争罪者。维摩大师顿此语，有日何日消霜雪。不思议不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欲消得。风骨鼓吹为子丑，余气了然超百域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之，信受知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天
沙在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殿佛。假使真人顶上悬，定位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夜可热，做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水见螳螂能拒策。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积于小贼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为了无金为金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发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野正开悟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缩眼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年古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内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听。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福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逢法显神通。扯旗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世卿之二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两弥勒尊。吾往赐令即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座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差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。往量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时刻。1刻再刻3刻4刻5刻6刻7刻8刻9刻10刻手。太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洪诗婷。
你念太二久，黄你你念太多，或许记不起来。没有，太你不是详细说了，不是啊？您只太要跟着后学念，对，一念一句一句就子好，或许没不是有记不是，这么快。你只要念弟子弟子方辉黄煌辉煌就好了。啊，弟子方辉煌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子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祈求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是阁所至采纳。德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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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感谢点恩师